咱们上一期给大家详细的分享了栀子花的一个养护方法，今天呢给大家说换盆儿。换盆儿的时候，第一步你要检查什么呢？根系是否长满了。如果说根系像这种长满了，就一定要换。第二个点是什么呢？要用土。土这一块用什么土最好？这个没有之最，你要明白哈，你看你的条件来。人家用沙土一样养好，你有条件也可以去用沙土。有的话说，老花姨，你能给我演示一下不花钱的方案吗？ OK 的。那我弟弟呢，去给我拿沙子了，也就是这种他原本的这种沙子。但是有的话说，老花姨，我用沙子 OK 吗？ OK 的，可以的。但是你一定要看一看我上一期的视频，我做了一个很大量的修剪，给它减轻负担了。这种呢，你又可以用水去引根啊，看看能不能活，能活就是一个意外，不能活嘛无所谓。你看到了吗，臭宝，这个就是沙子了。你千万别问我粗沙细沙了，沙子你还有什么要求啊？如果说你非要让我说好的话，最好是里面颗粒比较多，还有一些碎的，就是这种粗沙比较好，但是里边最好是有细散的，就这种感觉，看到没？就这种沙子是最哇塞的，很细的也不哇塞。换盆不要忒大，比它大一号就 OK 了。你要拿盆比较的话，你看这个换盆就没必要了，你看换这么小的盆就没必要，换到多大看到没？比它大一号，知道吧？保姆式的教学，那肯定值得你收藏。它下边容易漏土，明白吗，臭宝？这个呢，你又可以用一些个，比方说拔点干草铺到底下。没有干草，我们这里是没有干草，我就找个别的东西了啊。这个袋子你可以剪上一块给它垫到底下，但一定要透水的。但我就不弄了啊，我们家没有，我就找了点这个土，我们老花叶的这个土是绝对不会漏的，你看到没？我就垫了薄薄一层，垫到下面，这是一个很健康的栀子花。咱们下面呢给它加入沙子，你用沙子种呢，尽量的用粪肥比较好，你就别再用缓释肥了。如果说你用老花叶的土，用缓释肥是很棒的。如果说你不用老花叶的土，你用的是沙土和泥土，该说不说，用粪肥是最哇塞的。这个就是我拿到的一个羊粪肥了啊！这个老花也给大家去推荐过羊粪肥，你像牙签鸟的，还有羊脏脏的，老花之前都用过，都蛮不错的。羊粪你只要发酵腐熟了，它没有味道，它也不爱烧花。然后呢，把下面这种给它搅拌一下，看到没？搅拌搅拌，再来一点沙子搅拌，这就是改良一下，让它底部更加的肥厚。那有的话说，老花姨，我光用粪肥，我还可以用点缓释肥吗 ？OK 的，是可以用的，看到没？我们可以多加一些肥料。你养花活不活的，你是看那个啥，看浇水；你养好不好的，全看施肥呢。再放点杀菌药进去，防止一下烂根呀、啊，得后期的一些个病害呀、啊。咱们呢，再放点杀虫的。你杀虫杀菌一体化吗？对吧？你像你也可以用多菌灵啊，你也可以用一些个避虫林，就是你不论什么样嘛，你就分这个，你看到没？这个下面呢写着一个杀菌剂，能看到吗？就是黑带，就是下面那个腰带嘛，环带，看到没？一个黑的，一个红的，就是你记得用一个杀菌剂，一个杀虫剂就 OK 了，好吧？懂这个事就 OK。你这样呢，把这个土就拌好了，接下来把这个放入进来，你看差不多吧？埋的时候别太深了，跟原来的土平面持平就 OK 了。来，再垫上一层底土。别埋太深了，尽量的跟原来的土平面持平，这样就 OK 了呀。之后就是正常的晒太阳、浇水，晒太阳、浇水，晒太阳、浇水。到后期了再补肥料，对吧？记得你到后期了，你再补上肥料就 OK 了呗。到时候可以再撒到土平面，是吧？好了，这一刻呢，咱们就插个牌子，咱们一直养着了啊，就不扔了。接着跟花们说啊，你像这个养花呢，它是一个开卷的。就是开卷的一个考试题，你要找你自己适合的。有时候老花姨推荐老花姨的土是为了省心，不是说为了赚你们钱，我也是真心想让你们把花养活。你像我也说了，你没有这么多肥料，没有这么多的药，没有良好的一个土，你要老花姨也白瞎呀，对吧？巧妇难为无米之炊，养花呢是一种消遣。老花也一直秉承这种信念，有人问我梦想是什么，我就希望咱们中国的花能开到全世界的各地，所有花我们的花都养得健健康康。好了，然后呢，如果说你用老花叶的泥炭土换呢，也是相同的道理，花盆也要排水透气哈。只不过肥料的话就可以不用养粪了，就只用这些个，只用这些个肥料跟一些个杀菌杀虫的就 OK 了，而且长得会比这个更哇塞一些。有的话说老花叶，我不信，你能给我做个对比吗？行，我就给你再对比一个吧。来，
刚才呢，大家也都看到了，我在种沙子的时候用的是我的土去垫的底，因为这沙子保水性太差，我就垫了一点。但是用我的土呢，保水性又太好，我就用什么了？大陶粒来垫底，看到没？就让它更透气一些。接下来加土，那这个呢，就老花艺的通用型的配方土了。这个是我们大包装基地里面生产的，也都用这个。那还是相同的道理和套路啊，来点杀菌的，来点杀菌的、杀虫的，少来一些，预防为主。你像这么一小瓶，你得用将近100盆的花。哎，加点肥料，缓释肥啊，选通用型的就 OK 了，这个就可以不用粪肥了。因为老花艺的土里面的有机质、维生素都够了，你都可以浇纯净水了，完全都 OK 的，明白了吗，兔宝？好了，接下来呢，咱们把这个再给它种进去。还是老规矩，不要埋得太深，跟原来的土平面持平就 OK 了。如果说土过多，就给它拿出来，不要贪多啊，贪多嚼不烂。到后期呢，堆肥的时候还是老道理啊，你还可以说什么呢？往上面撒一些。来提供一些堆肥，关键的步骤来了，第一步换盆，第二步选土选盆哈，第三步就是修剪，这个也是相同的修剪方式。你看这一盆剪的就很通透，那这一盆也是相同的道理，那拿起来修剪一下，老规矩哦，弱枝、平行枝、交叉枝，就是平行的长的，很弱的，反正这个内塘里边。哈哈哈哈，剪得有点狠，好了，也就简单其实这样子了。你看下面会有很多的黄叶子，你不剪它也会黄，留下更多的花苞。之后呢，就是简简单单的浇一遍透水，这个是真的沉。哎呀我的妈呀，哎呀太重了，真的好重啊，这个那这个就轻了很多，能感受出来。好了，栀子花保姆级的教学啊，你再学不会养栀子花，我是真不信了。值得点个关注啊，每天给大家分享很有用的养花知识。我是老花艺，养花最专业，再来说吧。嗨，嘿嘿嘿嘿。